三号请上台。大家好，我们是第三号故事小精灵，今天要为大家分享一个很特别的故事《老鹰的眼泪》。Simba is Galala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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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杜门，是宝宝煮的饭菜不好吃吗？你看看你，都已经6年级了，还瘦成像1年级一样。唉，自从妈妈过世以后，都没有人在家里陪伴你、照顾你。这样好了，我把另外一个山头的锦囊阿炳。起快来照顾你好不好？好啊，他煮的饭应该比较好吃吧。新妈妈每天会煮好多好吃的东西给我吃，还会帮我织漂亮的衣服，还会在我睡觉的时候抱抱我。那么，爸爸这次要去打猎，大概5天后才回来。在家里要听新妈妈的话哦。好，我会乖乖的，拜拜。拜拜。可是新妈妈一整天不煮饭、不洗衣服、也不打扫。到了晚上，我肚子实在是太饿了。可是新妈妈叫我吃嘎嘎，我不想吃，因为锅巴难以下咽。我心想，是不是她生病了？为什么不做饭给我吃？到了第二天，妈妈5点就叫我起床。叫我去河边取水，水缸没有装满水，今天不能吃饭。第三天，妈妈4点就叫我起床，叫我去森林里捡木材。仓库没有装满，今天也不许吃饭。第四天，妈妈3点就叫我起床，叫我去河边洗衣服。今天衣服没有洗干净，今天不许吃饭。我好饿，好累哦。天这么黑，风这么大，爸爸怎么还不回家？我好羡慕小鸟，可以自由自在的飞。我想飞到爸爸身边。我偷偷的回家，拿起嘟板当做翅膀，拿起阿喜当做尾巴。我拍呀拍，拍呀拍，我想变成一只大老鹰。我飞得好高好高啊，就像一只大老鹰在天上。杜门，快点回来好不好？妈妈后悔了，我不应该这样欺负你。快点回来煮，我把妈咪有煮鸡腿，快下来吃鸡腿好不好？哼，你以前都不给我吃鸡腿，以后我要把你养的鸡一只一只的抓走。杜门，宝宝回来了，快点飞回来吧。我把这个欺负你的妈妈、虐待你的赶出去。听到爸爸的声音。我难过的掉下眼泪，眼泪滴在爸爸的头上，爸爸的头断掉了，飞成一只放头苍蝇。而杜门的眼泪滴在了溪边，滴在森林，让森林开出了美丽的杜鹃花。杜巴达玛吉那玛西阿拉玛嘎布伦那萨哈巴斯玛蒂那萨。原来大冠猪是可怜的小女孩变成的，而凤头苍蝇是疼爱孩子的爸爸而变成的，就像我们两个一样。可是我很幸福。所以这个故事是我们布农族祖先告诉我们，怎么样呢？要爱人如己，要善待他人，这样大家才能永远幸福快乐。我们的故事讲完了，希望大家喜欢。乌里娜，米虎米桑。时间4分05秒。